雍风，君子偕老，君子偕老，富积六家，巍巍橐橐，如山如河，相符适宜，子之不书，云如之何？子兮子兮，其之宅也，枕发如云，不屑敌也，虑之惕也，象之惕也，良且之息也，忽然而天也，忽然而地也，蹉兮蹉兮，其之斩也，蒙彼昼痴，是亵叛也，子之清扬，良且之言也，斩如之人兮，邦之远也。